好东西来了啊，有种有色。我告诉你，其实我跟你们一样，我也喜欢做这些东西，但这些东西你也知道，能做这些东西的人都是比较好一点的，比较高端的 VIP 中的 VIP。 我呢自己做视频呢，经常在市面上淘，其实买一个好东西要谈好久好久才能够买得下来，这我就舒服了。这是我客户的，这是我 VIP 中的 VIP 的，开工。石头呢，你只要种了，种一老，然后它有色，色就会放，然后它不管它什么状态底下，它都是漂亮的。你回想一下刚才的自然光跟现在的灯光，它的色一样的都好看，主要就是因为它的种够，它的种一够呢，它的色就会放，它在什么状态底下都会好看。有些时候为什么明明看起来色比较漂亮，为什么到这个阳光底下它就不漂亮呢？其实这就是种的原因。